喜欢静和小姐。我知道我不可以这样，但是我再也无法隐藏自己的感情了。我们就当做没这回事，彻底的忘了。我会等你的。谁说你可以把你的心交给别人？你的心跟你所拥有的一切都是我的。静和俊先生，你被控过失伤害罪。我会彻底让你明白我对你代表什么意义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到8点，未来综合台，玻璃面具。